每次在蒙德城内散步，看着大家自由玩乐的样子，我都深受鼓舞。永护蒙德是古恩希尔德家族的家训，我肩负着西风骑士团的信任，还有蒙德民众的期待，就算暂时获得了平静，也不能掉以轻心。好，现在开始处理任务吧。蒲公英骑士，请申请入队。我的荣誉与忠诚将与你同在。一决胜负。风，回应我吧。法尔加大团长，等到他凯旋归来的那一天，就请你亲自和他交谈吧。